基隆市政府还有护海公投领衔人王醒之不服行政院撤销了护海公投案，提起诉愿，遭到诉愿审议委员会予以驳回。王醒之表示，不排除提起宪法诉讼。发电量暴增到260万千瓦，所以最后会导致二氧化碳的排放量会是现在的3.4倍，悬浮微粒的总排放量会是现在的1.9倍。对于已经忍受这个重油发电污染以及用废发电将近一世纪的基隆人来说，非常的不公平与不公义。王醒之表示，对于结果虽然不意外，但是仍感到非常的遗憾。守护万木山行动小组会穷尽一切的法律救济途径，捍卫宪法所保障的地方公投。而基隆市长谢国良是表示，这项公投是基隆人应有的权益，如今诉愿被驳回，是否会审慎评估其他的救济方式，是否讨论之后会向外界再来说明。